各位94号镜头手工具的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为各位介绍的是来自日本 Zipper Tubing Japan 的 ZSK 杜喜铜编织网系列产品。好，那它跟市面上的这个铜编织网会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呢？哦，主要有两个，一个呢就是它的柔软性，好，它非常的柔软，你去稍微折它，基本上还是会恢复原本的样子，弹性也非常的好，可以生长到2到3倍，以产品系列不同，它可以扩张到2到3倍。那它为什么可以这么有弹性的原因呢？是在于它的每一根纤维呢是有一种防弹纤维，外面在编织缠绕镀铣铜丝所构成的，所以它会有这样的特性。第二个部分呢，可以看一下，其实它要剪断是非常好剪断的，那可以看到非常的好操作。那今天我们替各位呢准备了2个样品，就是2条电缆，实际的操作一下给各位看。今天这一条的规格呢是 ZSK19的规格，那它的宽度呢是18 mm， 那有效的包覆范围呢可以塞进11到20 mm。这条电缆是15.5 mm， 也就是说刚好落在11到20的这个范围内。这条绿色的呢，它只有8 mm， 已经远低于这个原厂的设定值，但是我们还是实际的传给各位看一下。那各位可以先看一下电缆跟这个编织隔离网的一个长度的比较，大致上是一样长。但是等一下你们会看到，因为这个编织隔离网被撑开了，渐渐的，它就会被长度就会比较短一些，可以看到非常轻松的就可以穿过。可以看一下电缆跟包覆材料的一个实际的包覆状况，非常的匹配，就是刚刚好落在建议值的中间。那这条绿色的呢，也是很好穿，但是因为它特别细啦，远低于这个原厂设定的这个包覆范围，可以看一下，包覆的效果就没有刚刚那一条那么漂亮。所以在选购这种产品的时候，我建议还是要依照原厂的规格去做一个选定的动作。那今天替各位介绍这个日本 Zipper Tubing ZSK 杜喜铜编织隔离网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喜欢的话也记得帮我们分享按赞，有问题也随时可以告诉我们哦，谢谢。